这是我爸，一棵为我遮风挡雨的大树。每一次看到他，我都觉得他好辛苦哦。我爸常跟我说，人穷没关系，开心最重要。当时我在想，哪一天等我长大了，就换我住我爸的大树。终于我毕业啦，一心想着只要努力工作就可以赚钱养家。结果真的是想得美，我连养活自己都成问题了，还养家。唉，原来现实社会是那么残酷的。有一天，我会像他们一样，穿得漂亮又时髦吧。到时，我会比现在更有自信。有一天，我要走进这家餐厅，享受所有的美食，才不要再啃面包呢。我会拥有自己的 dream house。 有一天，我要自在的奔驰。我相信明天会更好，但不是坐着想明天它就会变好啊。只有下定决心去创造自己想要的未来，明天才会更好。